行了，儿子，吃饭了，吃饭了，吃饭了，求妈妈，求妈妈，求妈妈，儿子，小乐啦！哎，大馒头一个，大馒头两个，儿子，快了，来！哎呀，就这孩子，仨大馒头，等着，这还有一盆子饺子汤，连饺子带面，我跟你说，你就瞧丰盛不是丰盛就完了。啊，等着，这一块大南瓜一块，这还有2颗小白菜。行了，儿子，老二，小乐乐，抢妈妈，乐呵的抢妈妈，乐乐，可乐，我说话不好使了是吧？啊，闭嘴！找抽了你！谁让你吃的？小五，你给我闭嘴！一点规矩没有。